不愧是医药世家，每年都要换新的药材。蝇头小楷500张，你坐一下，你不会觉得无聊吧？不无聊，这些名字都挺有趣的，我没听说过呢。望月沙，好雅致哦。去意明目，解毒杀虫。是草药吗？不是。那是什么？野兔的粪便。 这个夜明砂估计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不行不行。这个白丁香好，这是丁香花吗？你拿出来闻闻，香不香？报了。麻雀的粪便。你别告诉我，这一柜子都是粪便啊？那倒不是，你看最上面那一排，第一个格子。肉苁蓉。 跟我同名还不是粪便，我很荣幸啊。这玩意儿治什么的？补中养五脏，益精气，多子。怎么又绕到多子这儿来了？你要不要写字？我写字不好看。没事，我把着你写。是这样吗？这样。 说的红袖添香，就是这样了吧？你写错了，少了一个字。没错，还是这两个字好看。温少卿，你这个臭不要脸的，人从容还没过门，你就把人写族谱里，你也不怕人笑话？他说什么意思啊？ 我不知道。叔叔，你坐。你坐，一人一把椅子。死定了！只此一次，下不为例啊！哎，爷爷，我就结这一次婚，当然没有下次了。从容就算了，这个温情和温故又是何方高人啊？哦，对呀，高人谈不上，是我未出世的一双儿女。哎呦！ 这么快？没有，没有的事儿，没有的事儿。少卿，别乱说啊！就是啊，你看马从容吓的。我没乱说啊。爷爷，奶奶，爸妈，叔叔，这次过年回来，我带着从容，就是想宣布一件事。你打算要孩子了？文少卿，你不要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。虽然他现在还没有同意，因为生孩子得合法。 我们打算先结婚，我同意。这可以，好事儿，好事儿，咱们温家要四世同堂了。哎，赶快把日子定下来，皇兄面子不等人啊！对，咱们啊列一个宴客名单。哎，我粗算了一下，光《与云记》啊，大概就得20多桌。对呀，这么用的吗？哎，对对对。